图也好吃，长这么大也没少这么好吃的。随机进家做菜，家里有啥我做啥。走，你好，做饭。对，哈哈。菜做好了。你好，奶奶，您家今天中午做饭了吗？没有呢。这位是我们的这个大厨，我们上门给您做道菜尝尝，好不好？老人做饭，对，就我给您做饭。对吧？做，对，做给我们吃的。对。你给我们家里做饭给我们吃。对，看看家里有什么我做什么。家里没有菜，有菜吧？没有菜，就是那小干鱼，没有咸菜。菜，我操，可算饭吃了，没有菜，鱼也没有菜。买一点菜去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您在家里面稍等我们一会儿。这是我的儿子来了。你好，我们就上门给您老人家做道菜。我们刚才看了这个冰箱里面也没有什么菜，我们打算去买点菜回来给老人烧一烧，好不好？老头在那睡觉没起来呢。啊，没菜。眼看不见下子，买什么吃什么，我们是不管的。鱼吃吗？还喜欢吃。行，我知道了。因为刚才我在超市看了一下，那个活的没有，只能是肉系列的，包括冻品。我们来之前那个老人就说了，他不喜欢吃鱼，其他都可以。那我们来一块肉，走肉买回去以后啊，还得要炸一下的话，我们买点油啊，拿冰糖焯点糖色。我们搞快点，怕老年人在家等急了。回来了，我们买一点那个枇杷。我看你剥了毛豆，把那毛豆一倒了。可以。好，我们先进厨房看一眼啊。这个是大枣，对吧？大枣。这个呢是小枣，小果。怎么烧？我来换衣服。好。我们去跟爷爷打个招呼。好的，爷爷看没事，那就不用起来了。您高寿了？89了，就快90。哦，90岁了啊。叔叔，你休息休息，我们去做菜了。做好菜以后再给你品尝。哎，大哥，哎呦，你那个这个刀这个不快了，我帮你磨一下，好吧？大哥，你这个石头啊，搞碎掉了，对吧？对。我到这边来磨，他那个磨刀石不行，看这个口出不来，差不多了啊，就看不到白色的，这就好了。因为刚才那个阿姨讲了，就在这个上面啊来切菜。你为什么要把这个大肘子和肉给切下来啊？因为我看那个阿姨在剥那个毛豆，我拿毛豆啊和肉在一起做个汤。先给肘子焯水。对，就是烧这个